我现在是39周加1，离产期还有一个星期。就是当时我正在沙发上看电视，然后我老公他就去卧室了，我也不知道他去干什么。就我一抬头的功夫，他就大包小包的把那个东西全都挂身上了。因为我们家离医院比较远，所以他说怕有什么情况来不及，就提前演练一遍。当时就感觉特别搞笑，尤其是那个背包上面绑的那个塑料袋，就把我笑得不行了，就感觉蛮幸福的心里。